想不到这个技能竟早猜到了我们的计划，反倒将我们一军。我早就说行不通，若被他找到那些武器，按照盟规，你我可是死罪。先不要自乱阵脚。即使武器上有香粉又如何？只要我们让武器消失。 蝶也找不到的，你的意思是，要将武器销毁？不，那么多兵器一旦销毁，一定会释放出巨大的能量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怕是只有一个人可以帮到我们了。能和您做生意，简直是三生有幸啊！如此低廉的价格。 是我们的武器，铁老板，你带人挟持我们无剑门的商队，这不是我干的，就算给我一百个胆子，我也不敢劫你们无剑门的车队啊！现在人赃俱获，你有话好说吗？这是污买的，买的。你买的？啊！你是跟谁买的？ 这什么？铁老板，你是要跟我好好谈谈呢，还是跟我手里的刀好好聊聊？是童鱼，你胡说！ 各位兄弟，左右使是我出生入死的伙伴。铁老板，他偷了我们的武器，人赃俱获，居然还挑拨我们无间门的关系，你们说这种人该不该杀？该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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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如今。 武器已经找回，事情也算有圆满结果了。兄弟们，辛苦了。季兄，此事当真办得漂亮，你也辛苦了。先告辞了。 你还是太心软了。
你明知道这个事情是童鱼和水翼故意陷害于你，你为什么不借这个机会铲除二人？石公，单凭铁老板一面之词就想扳倒他二人，这绝对不可能。更何况，这件事情是东齐安排的，他并不是真的要给我机会。 什么意思？这是东齐的制衡之术，他希望我们三个人互相牵制，这是他最希望看到的局面。若是我太轻易地把他们两个人击败的话，反而暴露了我的野心，这样东齐也会对我起疑心呢。与其这样，不如扮猪吃老虎，假装弱者，让东齐放松戒心。 那你就不怕童鱼和水翼再出阴招吗？他们欠我这么大个人情，短时间内不会找我麻烦。若他们真的不识时务，就怪不得我下重手了。报告门主，丢失的武器已尽数找回。 下去吧。是。哼，这两个黑子还不及这一个白子强。等级将炼化灭世妖兽的时空碎片封印了起来。看来我的计划失败了。你何故发笑？神王，你以我的计划就这么容易被破坏吗？ 你太小看我的手段了。哦，难道你还留有后手？哼，这正是狡兔三窟。灭世妖兽如此重要，我怎么会只留下青楼这一个时空之门呢？你的意思是说，灭世妖兽还存在于另一个出口？只不过此事已引起东齐和纪宁的怀疑。 灭世妖兽不能轻举妄动，要等待时机出世，才会给赤明介意以毁灭性的打击。好，明秀，你总能给我带来惊喜。<笑>东齐带领无间门的势力，扰乱了应龙卫的视线，时机已到，是时候将锻造秘籍取出来了。 这一切是你设下的一个局，没错。姐，你是不是需要有什么帮忙呢？如果是，你大可以直接告诉我和大师兄啊。宁儿，黑白学宫是有禁令的，不许弟子在外私斗。我若是私下邀约，你们必定会受到学宫的惩罚，所以只好下发任务令。但我料想到你们会接下任务，果然也没有让我失望。 可是天宝山是阎王府的产业，既然你觉得这当中有蹊跷，那你为什么不加以阻止呢？自从第一起案件发生开始，
我就请了不下20对赏金猎人来彻查此案，但都无功而返。我也是没有办法，才想借黑白学宫弟子之手来彻查此事。木头，我们还是分开找吧。好。季宁，季宁哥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去哪儿了？我出去走走。我怎么看你们俩怪怪的？行了，没事了，回去吧。武器交易一事已经解决，虽然季农有失在先，可是及时弥补了疏漏，让交易继续进行，所以免除了之前的刑罚。同于水翼，你们可有异议？门主公允，我等岂敢有异议啊！好，季农，同于水翼是你的前辈，他们处理事务经验丰富，你要多多向他们请教。是，我定不负门主所托。同佐使、水右使，二位有什么事，直接吩咐我就行了。你们三人皆是我的左膀右臂，以后一定要齐心协力，同舟共济。是，门主。是。二位，请留步。我就想谢谢你们，今后如果我哪里做得不好，也请多多指点。季兄此话何意啊？同宇。嗯？你区区一个无间门的从事，可是门主交代给你的任务比我和水翼还重，你让我如何指点你啊？啊？你是在嘲笑我吗？啊！童云，门主自有门主的安排。季农，大家同是无间门的人，自当互相帮助。以后你若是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，随时来问好了。童云，你还是不是我无间门的人？童云，童佐使，你有没有听说过会叫的狗不咬人？你那么不喜欢我，咬我。我之所以对青楼一案彻查到底，不仅是因为这些案件发生在天宝山，更是因为这青楼其中的恶徒很有可能是当年灭门惨案的同伙。
并且雪雨道人等人肯定跟无间门也脱不了关系。可是雪雨道人已经不在，恐怕青楼当中的线索已经断了。那倒也未必，你看这是可以探索时空能量的法宝，只要它光芒闪烁，就说明这周围存在着时空碎片，而且时空碎片中存在着巨大的能量。当时我们摧毁青楼的时候，冬七忽然出现，还帮助我们一起封印了那个时空之门。据他说，这时空之门里饲养着一只灭世妖兽，但是这个时空碎片已经被封印了，为何这法宝还会产生感应呢？东七是无间门的门主，他一向颇有心计，怎会无缘无故地帮你们呢？依我看，他一定是故布疑阵，和你们联手封印时空之门，而在背地里他还留有一手。留有一手？或许这炼制灭世妖兽的时空碎片存在在另一个时空之门里。你的秘密还要瞒着我们多久？你昨天晚上夜探青楼，为什么要瞒着我？我就知道这件事情瞒不过你。你夜探青楼一定是知道那里面还有未查明的秘密，你独自行动是不是不相信东七？我是不相信他，他是神王的属下，他怎么会帮助我们去摧毁炼制妖兽的计划？东七没有欺骗我们，他之所以效忠神王一定是有苦衷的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个法宝可以感应到时空碎片的能量，它一直闪烁，那就说明这炼制灭世妖兽的时空碎片并没有被完全封闭，东七隐藏了这时空碎片的另外一个出口，他在欺骗我们。他应该不会骗我，他也许不知道吧。他是无间门的门主，他会不知道吗？纪宁，你先冷静一下，你就算不相信他也应该相信我吧。我只是担心你被他蒙蔽了。为了压制混沌之气，竟然修炼了太上忘情，难怪神王会这么说。
平心静气，消除浊念，将所有意识汇聚于丹田之上，心无外物，反求诸己。纪宁，余威，今日课堂之上，我用心念之术唤起每个弟子的道运，却发现你二人的道运之中竟存在相同的气息。是什么意思？一般而言，只有结为道侣且共同修炼百年之后，两人的道运之中才有可能出现相同的气息，而你二人并非道侣，却能有如此相合的道运，实属可贵。师父，这有什么好处吗？一人修炼时间有限，两人同修则能缩短修炼时间，事半功倍。哦，只是能拥有相同道运的人实在是少，你们得好好珍惜啊。是。是。你怎么了？我给你疗伤吧。不用，师公，我可以，我可以。上次你顶撞了东七，东七伤了你，你还没有痊愈呢。如今你要急着修炼，这样很容易走火入魔的。我没有选择，师公。如果不想被别人控制，就要自己先强大起来。好了好了，不要再讲话了，好好疗伤吧。师公，我可以的。站住！你吓死我了！请你好生休养。你到底是来照顾我的，还是来监督我的？自然是照顾。你是季农哥什么人？为什么对他言听计从呢？属下墨尘。哦，好，知道了，那你好好干啊。等等，你不爱少主吗？他连这个都告诉你？那看来你们的关系不只是上下属这么简单吧？你可知他身负血海深仇，却为了你甘愿放下报仇之念，他对你用情极深，你怎么就感觉不到，还要去执着于那个纪宁？他爱的是他妻子秋叶，又不是我。再说，这算哪门子爱啊？不算爱。他为了你放下报仇之念，你说这不算爱？他为了你冒着生命危险顶撞门主，你还说不算爱？那你告诉我，什么算爱？冒着生命危险顶撞门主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少主为了救你的性命，逼迫门主拿出解药，为此少主受了门主一击。我劝他好生休养，但他执意要等你醒来，所以耽误了治疗。原来季农哥这几日不在，是去疗伤了。那他现在怎么样？老祖正在治疗他，但是他一直在担心你，
所以心神不宁，无法休养。吉农哥，这又是何苦呢？我真是不解，你为何一直对那个纪宁念念不忘？在我看来，他并没有爱上你吗？他已经答应跟我在一起了。那又怎样？那也只能说明他没有很爱你。我不许你胡说。我没有胡说，我们少主一点不比纪宁差，还对你一往情深。住口！我不想听你在这胡言乱语。我累了，我先回去了。站住！近日少主心情不佳，因为临近秋夜的忌日，若是可以，请你善待他。成功了，木子叔，你在干什么？这个呢，是我新研究的符箓术，也是定身术。你一个傀儡师，研究符箓干什么？我不是一般的傀儡师，我是未来赤明界域最厉害的傀儡师。所以说呢，我不光得会傀儡，还得会符箓，还有剑法秘术我都要会。那你玩够了吧？可以解了我了吧？怎么解呀、木子叔，你不要说你不知道怎么解。我五峰师尊知道怎么解，我去问他怎么解，然后我就会了。你等我一会儿啊，马上回来。等我一会儿啊。木子叔，你给我回来。等我。你木子叔，你给我回来。马上回来。农儿，最近你潜心修炼，少爷是功法进步神速，如今已小有所成，可喜可贺啊。师公，您是我父亲的师父，也是指导我少爷是秘法的启蒙之师，这杯我敬你。父亲的天赋可是万里挑一，他不到二十岁就把少元师功法炼制大成，我在他身上倾注了所有的心血，希望他可以早日成为赤明界域的霸主。可世事难料啊，要不是被姬氏所害，如今师公，你放心，所有我爹留下来的遗憾，我来替他完成。我一定会壮大少年氏，让少年氏成为赤明界域的第一世祖。有你此番话，老夫此生无憾了。但如今要壮大少年氏，我们还是要借用无间门的力量。现在无间门还在东七的掌控之下。而现在的我，虽然是跟铜鱼和水翼平起平坐，但是要完全掌握无间门，恐怕还需要一段时间。东极城府极深，稍有不慎，你就会无处遁形，你要慎之又慎了。是，师公。我还有一句话，一直想嘱咐你。啊，师公有话直说吧。你跟九莲的事情，我从来没有过问。是因为我相信你很清楚家族跟女人孰轻孰重，但是我看你现在已经有些乱了。师公，您放心，这些我心里都清楚。
少主。九莲，她怎么样了？她很好。你怎么了？少主，属下在想，您是真的喜欢九莲吗？九莲，她跟你说了什么？属下只是好奇，在您的心中，您是真的喜欢九莲，还是把九莲当成秋叶的替身？九莲告诉你说，我把她当成秋叶的替身吗？少主，九莲心中有人了，你留得住她的人，留不住她的心啊。墨尘。是少主，做好你自己的事就好了，别管我的事。请少主恕罪，忠言逆耳，墨尘只是为了少主好。拿这个攻击敌人有什么用？你吓死我了，还给我。你鬼鬼祟祟干嘛？我并没有鬼鬼祟祟，之前是你说不许再出现在你面前，那我只好从后面走过来。你来的正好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现在伤已经痊愈了，我要回学宫。我之前答应过你，会亲自送你回去，但能否不是今日？为什么？我说过，只要你的伤势复原，我一定会亲自送你回去的。可我已经好了，你看。我现在就想第一时间立刻马上回到学宫，不可以吗？今天是秋叶的忌日，好吧，那我就陪你过今日。到了明日，我一定要回去。我明白了，难为你了。墨尘，你为什么要在九莲面前多嘴？少主，属下都是为了您好。为了我好？我要你去九莲那里是去照顾她，不是在她面前多嘴。还有，你以为你做这些事情就真的能改变些什么吗？属下不敢，只是当初老祖把我派到您的身边，就是为了辅佐您一起壮大少颜氏。可是现在您一心只为了那个九莲，所以现在少颜氏的事情还要轮到你来教训我？那我呢？老祖。师公。
是我让墨尘跟着你的，你这样责骂他，莫非你是想借他的口来告诉我，要我不要多事吗？石公公，真的没有那个意思。我不管你是什么意思，你只要记住，你身上流的是少颜氏的血，复兴少颜氏是你的责任，你没有选择，也没有退路。当年你爹在世，也是以此为自己的终身报复。我知道，我知道要为爹报仇，要复兴少年氏。但是这与我照顾九莲，真的冲突吗？你还是不明白，你这样对九莲好，那九莲就是你的弱点。如果有一天，别人抓住你的弱点来威胁你，那时候你怎么选择？少主，您不要误会老祖的意思。只要您和九莲保持距离，这样对您、对九莲都是有好处的。怎么？你这是在威胁我吗？属下不敢。就算威胁你，那又如何？说的是，让我再好好想想。你最好想清楚。哼，徒儿，原本以为农儿跟你一样，一心一意要壮大少颜氏。可是他总是为了女人，如此下去，让我如何是好啊？我苦心支撑少爷是多年，因为我知道你最放不下的就是氏族。要不是因为你的心愿未了，为师已经选择飞仙了。花弄人啊，龙儿竟然是在济世长大，虽然他是少年世人，可是深受济世抚养之恩，这样少年世对他来说只是一个名义的家而已。不行，龙儿他是你们唯一的儿子，也是少颜氏唯一的继承人。无论如何，我一定要把他培养成合格的继承人。无论用什么方法，我都要他斩断尘缘。奴儿，别怪师公啊。为什么来这儿？这里是黑白雪宫，你怎么像进入无人之境一样？我拥有这千年功力，这区区黑白雪宫的结界，怎么可能奈何得了我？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，你走吧。哼，我真是很好奇，你总是那么忽冷忽热，还是只对我一人如此？上次你还怕我受神王责备，这一次又拒我于千里之外。我忽冷忽热是不假，你倒是始终如一，始终在骗我。何出此言？天宝山青楼一事，我本来以为你心存善念，可没想到你还是跟神王沆瀣一气。我也是一头雾水，
当初是你我一同封印了妖兽，阻止了一场灾难，可如今反而是我的不是了。你还要演到何时？难道你不知道炼制灭尸妖兽的时空碎片还存在另一个出口？你为什么要瞒我？另一个出口？这怎么可能？难道神王已经不信任我了？你真的不知道？余威，我希望你能明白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我绝不会瞒着你。这件事我当真是一点都不知情。若是时空碎片还存着另一个出口，那灭尸妖兽岂不是还有再出世的机会？如此一来，赤明戒域便岌岌可危了。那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今天我一定要带你走。来，喝酒。